大家好，南瓜馅的包子你吃过吗？非常好吃的做法，颜值高，味道好，上桌大人孩子都特别喜欢吃。一起来看看吧。超市买的南瓜，用削皮刀削去外皮，然后切成薄片，再切成条，最后切成小碎丁。切好之后放入一个大碗中，往里面加入一勺食盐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腌上一会，杀出里面的水分。接下来准备一把粉条放入盆中，往里面倒入刚烧开的热水，把粉条烫软，往里面加入一勺白醋，这样能使粉条快速的泡发。再倒入一点老抽，增加一点颜色，用筷子搅拌一下，防止粘连。把腌好的南瓜放到一个干净的纱布里，挤出多余的水分，挤出来的南瓜汁不要倒掉，留着备用。把切好的南瓜再放入大碗中，接下来盆中准备500克面粉，加入5克酵母粉，加入一勺白糖，促进酵母发酵，先搅拌均匀，然后用挤出来的南瓜汁和面边倒边搅拌，搅成这样的大面絮，下手揉成面团，最后揉成像这样一个软硬适中的面团，盖上盖子发酵至2倍大。接下来准备10块钱的肉，肥肉和瘦肉分开切，先把肥肉切成片，再切成条，最后切成肉丁，瘦肉也是同样的方法切成丁。切好之后把它们单独放盘子里，这时候我们的粉条也泡好了，控水捞出来，放到面板上用刀切碎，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把锅烧热，倒入食用油，油热之后先把肥肉丁放入锅中，先炒一会，炒出里面的油汁，这样吃起来不油腻，然后再把瘦肉也倒进来，再大火继续翻炒，炒至表面完全变色，再加入一勺黄豆酱，一勺甜面酱，把肉均匀地涂上颜色，炒出酱香味，加入少许的花椒粉，一勺生抽，再加入适量的食盐，盐不要加多了，因为黄豆酱和甜面酱都是咸的，再放入切好的粉条，再次翻炒均匀，炒匀后再放上提前切好的葱花姜末，如果是韭菜洋葱不要加得太早，不然吃起来会有一股烂葱的味道。炒出香味之后加入一点高度白酒，这样吃起来口感会更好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，稍微的放凉，直接倒入南瓜馅里面，再加入一把提前切好的小葱，这样葱香味浓郁，吃起来会更香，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这馅料闻起来就特别的香。像这样我们的馅料就调好了，这时候我们的面醒好了，里面满满的蜂窝状，面板上撒上一些干面粉防粘，把面团取出来揉一揉，排一下里面的空气，然后搓成长条，切成大小均匀的剂子，取一个面剂，再给它揉成圆形，整理一下，按扁，用擀面杖擀成厚度均匀的面片，像这样就可以了，上面放上调好的馅料，多放一点馅料才好吃，用自己喜欢的手法包起来。把收口处捏紧，像这样一个包子生胚就做好了，全部包好后直接放到蒸锅里，中间留点空隙，加入水，先不用开火，盖上盖子，二次醒发10分钟，像这样体积明显变大就是醒好了，盖上盖子，水开以后蒸15分钟，时间到了以后焖3分钟再打开盖子，一锅胖胖的黄灿灿的大包子，看着就非常有食欲，每一个都特别的松软有弹性，把它取出来放到盘子里，这样做的大包子颜色黄灿灿的，好看好吃，营养不流失，里面的馅料有素有肉，还有浓浓的酱香味，特别的好吃，喜欢吃大包子的朋友可以试试这个做法，真的特别的美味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